我要辩论，大可以上法庭上辩论，没有必要来这里。我们是带着诚意来的，庭外和解对我们都有好处。你别以为我不知道，就是你在外面抹黑我姐，说我姐是蓝金莲。你们也抹黑我们的当事人啊，把他说成是一个欺负孤儿寡母、侵占亡兄家产的人。那不是抹黑，是事实。事实是，浩瀚超越集团是孙浩瀚、孙超越兄弟俩共同创立的。不，公司是由孙浩瀚创立，弟弟孙超越是追随自己的哥哥。浩瀚超越集团的股份，自集团创立之日始，至孙浩瀚先生去世之前1周，一直是孙浩瀚先生占60%，长子孙然和其弟弟孙超越先生各占20%。为什么没有蓝红女士的呢？蓝红女士嫁给孙浩瀚先生，也不是1年2年了。我姐之所以没有股份，是因为我姐夫曾经说过，我姐夫的就是我姐的。确实，如果没有遗嘱，你姐夫的也许可能是你姐姐的，但是现在是有遗嘱，他把自己的一切都留给了自己的亲弟弟。可如果真的上了法庭，你们这份遗嘱很有可能会被判作无效。我不明白你是从哪儿冒出来这种错得离谱的预判啊？如果你们的遗嘱真的一点问题、一点毛病都没有的话，你们又何必坐在这间屋子里，跟凌继承的法定继承人在这儿谈条件呢？因为你们申请了诉讼保全啊，这对于我们都是煎熬。我们知道，这个案子的审理肯定是一个非常漫长的过程，所以我们起草了一份和解方案。按照这个方案，蓝红女士可以拿到1个亿。我不接受。我劝您接受，因为如果我们下定决心血战到底，您将是零继承。不，如果我们胜诉，是你们的当事人零继承。所以，请提醒你们的当事人，诉讼有风险，应诉需谨慎。事实上啊，我的当事人并不想和解，是在我们的极力劝说之下，才有今天的会面。机不可失啊，1个亿不能太贪了。对啊，这1个亿呢，的确是不少了，但是因为你们的手段太卑劣，所以现在啊，1个亿不够了。今天之内签署都有效，否则我们只能对簿公堂。你们真的以为，你们收买威胁了所有可能的证人，我们就没有证据证明？你们的遗嘱人设立遗嘱的时候，是不完全具备民事行为能力的吗？遗嘱最重要的是遗嘱内容是否是遗嘱人的真实意思。我相信法官在了解了遗嘱人的真实婚姻生活之后，会认定这就是遗嘱人的真实意思。我们有证据表明，在孙浩瀚先生生前，没有一个除夕是和蓝红女士一起过的，每次过年都是和自己的儿子还有他自己的兄弟孙超越一家人一起过的。孙浩瀚在哪儿过年，和谁一起过年，跟继承没有任何关系。当然有关系了。过年对于每一个中国人来讲，它绝不等同于其他节日，这就代表了遗嘱人的真实意思呀。任何一个人也绝不接受把自己和家人辛苦打拼出来的巨额家产，留给一个不爱自己的女人吧。是的，王律师在这一点上说的非常对，但是你太不小心了。你的笔记本里有一些内容，足以证明你们这份遗嘱是无效的，而且你的邮箱里还有一封邮件，也足以可以让你丢饭碗。什么意思？你真的忘了吗？罗琦毕竟是我姐姐，我的亲姐姐，我们姐弟情深。
我是在救你。律师职业行为规范第64条，律师不得向司法机关或者仲裁机构提交明知是虚假的证据。他妈无耻！冷静，你是律师。也不接我电话，也不回我微信，我去找他吧，他也不开门，他就跟我简单的说了一句，他说以后就不要再来往了。罗宾，你跟我说为什么他会变成这样？你是男的，你跟我说是怎么回事变成这样，这是怎么回事？我当时真应该听你的，罗宾，我都后悔死了，这是什么事啊？行，好了，不哭了啊！那这是干什么呀？你跟我讲讲，这是为什么？怎么会变成这样？这什么人啊？这都是。孙超越给气疯了，大骂王丽是白痴。你怎么了？孙超越约我打球，说不定他觉得反正你已经抓住他的把柄了，不如跟你说说软话，掏掏心窝子，也许你心软。王丽被炒了，难道这不是个好消息吗？律协请我去给年轻的律师讲课，我想给他们讲录音证据的取证技巧，来一起去，以漫谈的性质。对不起，我有事出去一趟。哎，我们不是说好了相互支持吗？私自录音是否合法有效，要看来源是否合法，是否经过剪辑。来源合法的，未经过剪辑的完整的录音是可以不经过本人的同意，就到法庭上就作为法庭判案的证据的。那什么叫合法来源呢？举个例子，如果我在你家里安了一个窃听器，那就是不合法的。但是如果我们在公共场合，我偷偷的录下了我们之间的对话，那么这个就是合法的。你赢了，你不甘心？
的确有点不甘心。那我们再打一场。别，先歇会儿。我呢，不是一个想要霸占寡嫂家产的人。而且我跟你说过，我小的时候啊，特别喜欢打网球。而且那个时候啊，我教练跟我说，我要是好好练，真可以打职业赛。私自录音最重要的事情，就是不能让取证对象发现你正在录音。所以选择录音设备，一定要选择体积小、易隐藏、音质高、待机时间长的录音设备，最好是可以进行复制的。对了，我特别喜欢跟你打球，虽说我没赢过你吧，但是你知道吗？这么多年，你是唯一一个打球能赢我的人。那可能是大家都知道你太喜欢赢了，故意让你赢的。的确有这个可能，但是我尊重能够打赢我的人。好，那我争取以后每次都赢你。私自录音，又不被对方察觉，还让对方和盘突出，除非对方是对你极其信任的，至少是对你有好感的人。你直接说你的问题。利用别人对你的信任，来套取录音，以便在法庭上作为证据来击败对方。您不觉得这种间谍、卧底，都是凭借对方的信任得到情报，从而击败对方，这有什么错误吗？律师这个职业本身就会引起内心极大的冲突。如果你太软弱，我建议你换一个行业。我们啊，真的是白手起家，我也没有结婚，公司就我们3个人，我哥、我嫂子。那个时候真是没白天没黑夜的干哦。我说的嫂子啊，是苏萍，挺好的一个人，又生孩子又工作。我还记得那时候她大着肚子，还每天在外面跑销售呢。家业就是这么整出来的。我跟我哥的股份分配是他60我20，那是因为我哥把他的1半的股份给了苏萍，后来苏萍去世了，就把他那30又搁回我哥那儿。如果你是我，我就想问问，你会不会把你哥还有王嫂的股份拱手让给一个一天都没有跟你们打拼过的女人？那你哥，他应该早点立遗嘱。从他发病到走就半个月，他时间太快了。而且在我的世界里，我认为，就是因为蓝红的照顾不周，我哥才会生病。在我看来，那就不是一个能够照顾家的女人。可就算你再讨厌蓝红，你也不应该不让他见你哥呀。我哥那个时候神志不清了，谁也不认识，我怎么让他见？尤其是他们的孩子，那小姑娘才2岁。我是不想让那小姑娘看见她爸爸最后那个样子。法律规定，无行为能力人或者限制行为能力人所立的遗嘱是无效的。哎，我今天请你来哈，我真是拿你当朋友，我是真想问问你，我现在应该怎么办？是，那遗嘱呢，是我打印的，但那的确是我哥的意思。我了解我哥，他要不是因为发病那么快的话，我相信他一定会让我来做这个接班人。那不可能是蓝红啊，他一天都没有经营企业的经验，怎么会把上百亿的家族企业交给他呢？可是你哥不会让蓝红零继承。
我之所以写零继承，那是因为蓝红在外面的口碑。他如果真的是一个这样的人，我怎么可能把家产给他呢？他必须是零继承的。如果他能够本分，踏踏实实的，我绝对不会亏待了他。你也可以去问问这么多年，哎，我上一个嫂子跟他生的孩子，我是怎么带的？我对那孩子比对我自己的孩子还要好呢呀。我相信。可是王丽应该提醒你。他的确提醒我，他也跟我讲了，如果真的要提到司法鉴定的话，鉴定的结果如果出现了问题，我肯定是零继承。啊，咱扯句题外话啊，他可真不是我开的啊，是他自己觉得不好意思没脸见我，他才自己走的。我也不知道他怎么想的啊，因为他跟你姐。我也知道你姐呢，肯定是站在你那边。我也相信你能够理解，毕竟血浓于水啊，亲情关系那不是什么人都能够替代的。哎，如果你能够理解你姐，我希望你可以理解我跟我哥现在的关系。毕竟这么大一个企业，我不可能把我跟我哥打下的天下拱手让给他吧。那这样，我去做蓝红的工作，我说服他，你们庭外和解。公司由你继续来经营，但遗产，你虽然蓝红的孩子，4个人每人1份，你可以接受吗？我就知道跟你能谈成，而且我发现，现在好多律师啊，都是成事不足败事有余，越谈事越多，还不如我自己谈呢。我不能接受。为什么？我永远也忘不了他是怎么跑到我们家，当着我妹跟我女儿的面儿，跟我宣布遗嘱，告诉我零继承。如果遗嘱有效，你就是零继承。但这个遗嘱不成立，这遗嘱根本就不具备法律效力。他是在他哥哥丧失行为能力之后。如果孙浩瀚还活着，他有机会在完全清醒的状态下写一份遗嘱，你认为他会让自己的亲弟弟零继承吗？遗嘱应该体现的是遗嘱人的真实意思，而你我都清楚，孙浩瀚的真实意思，就是既不希望你零继承，也不希望孙超越零继承。如果他真的在天有灵，我相信他一定希望自己创办的公司能够基业长青，你跟你们的女儿能够安居乐业。而不是为了他的遗产打得鸡飞狗跳、反目成仇，这是他最不愿意看到的。为什么让蓝红签字啊？这是一个相对公平，而且可以让他们释怀的协议。不，我是蓝红的代理人，不是你。这是我的案子，本来我是可以打赢的，全胜。如果你把它当成一个案子去打，案子当然有输赢。可是你想过没有？你赢了孙超越零继承。你输了蓝红零继承，他们都输不起，所以和解是风险最小的选择。我没有替他们做决定，
我只是给了他们一个选项而已。在角逐一场没有终点的梦，只能够战胜残酷，只能去圈住迷途，他要走的每一步，不犹豫，不彷徨，这夜的星光将是我模样，别去想那些失望梦想，都终将绽放，终将绽放。出去啊？啊，这电梯怎么这么慢呢？饭点吧。也是啊，每层都有人吃饭。上不上电梯啊？抓紧上吧，都等着呢。上。你怎么来了？也不提前打个电话。找你呀，怎么？我找你还要提前跟丽娜小姐约下时间吗？当然不要。怎么了？你们要一起出去啊？没有啊，我们俩就是刚才在这儿刚巧碰上。你知道人家怎么说你们俩吗？咱们在这儿说，走，去我办公室。你怎么从楼上下来？我找你啊。找我？找我？你上楼干什么呀？你管呢？姐，你有什么事儿的话，你一定要找我问我。我就是找你问你啊。王丽去哪儿了？什么去哪儿了？我不知道。你们俩最近一直没联系吗？我去找她了，还去了她的律所，说她辞职了。哦，你还没吃饭呢吧？咱俩好久没一块儿吃饭了，走，一边吃饭一边。我还去开家长会。那也得吃饭啊，家长会几点？我不想跟你吃东西。你真没干过什么亏心的事儿？绝对没有。那他好端端的为什么要辞职？他本来是要代理蓝红小叔子的案子，结果后来人家叔嫂和解了，不打了，所以他就不干了呗。我再问你一遍啊！我再问你一遍啊！你确实在里面没干过什么事儿？那肯定有我的事儿。你刚才说没有。你说我有没有做过亏心事儿？那我肯定说没有，我没做过亏心事儿，我做的都是好事儿、良心事儿，助犍为离，化干戈为玉帛。你正经点。我很正经啊。王丽怎么你了？你老不说她好。道不同不相为谋。哪里不同了？他老想把这个案子打成世纪争产大案，就是那种天天上新闻、上头条那种，恨不能热热闹闹的打上好几年、好几代，就跟有些歌星、作家，一首歌、一个作品能吃一辈子那种。别扯东扯西的，我都听不懂。我没扯东扯西，我说的是真的。哎，你还没回答我刚才的问题呢。你上楼干嘛去了？找谁去了？你说话呀！说说你的事儿吧。说我什么事儿？你知道外面的人怎么说你们俩的吗？我们俩，我跟谁？你看过一本小说叫《阳光下的罪恶》吗？还拍过电影了呢。看过啊，当时咱俩一块儿看的嘛。有一对渣男渣女，女的让男的去绑一个富婆，哎，还真让他绑上了。
完了以后呢，就把这富婆杀了，一起分了她的财产。你记得还挺清楚。那当然了，你们俩都再演一遍了，我还能记不清楚吗？哦，就人物关系反了一下。现在女的去傍大款了，哎，傍大款成功，大款还生病了，男的当了律师，帮他一起分了大款的财产，女的还得逞了。姐呀，你要听这些胡说八道，那还有完吗？你就不能自爱一点？我怎么不自爱了？你自爱还跟他同出同进啊？我没跟他同出同进，你误会了。我刚才跟你说了，我们俩就是正巧在那儿碰到。哎呦，还真巧。就是巧啊，我刚才还在那儿碰到你了呢，你说巧不巧？你还没跟我说呢，你是不是就是上去找龙科了？我走了。什么你就走了？你还没跟我说呢，你去干嘛去了？喂，你到底遇到什么事儿了？行，你不想说就算了，那你能不能稍等会儿，我让司机去送你？我叫李晨专车了。姐，真的碰到什么事儿的话，你首先得告诉我，我是你弟弟，你有什么不能跟我说？我电梯来了。哎，你能？哎，等会儿，谢谢，谢谢啊。你是不是想知道今天罗琦是来找谁的？找谁？麦飞。麦飞？他为什么找麦飞？今日龙科头条：为什么全景律所当家律师的姐姐要到龙科律所找弟弟曾经的助理咨询？说得非常清楚，谢谢。不客气。再接再厉，绝不骄傲。罗律师您好，您是来找廖主任的吗？不，我找麦飞。哦，那个麦飞啊，麦飞他可能在茶水间呢吧？没有，最后乔治给他要过去了。我姐找你干嘛？她是您姐姐，您还是去问她。我在问你，罗琦到底找你干嘛？我没收她咨询费，但我也不能把她问我的事随便告诉您啊，希望您能理解啊。啊？哎，罗律，我爷爷那事儿，我还一直想感谢您呢。幸亏司法局让公证处及时撤销了公证，我们家房子算是保住了。不用谢，本来我也不是帮你。我虽然不能告诉您什么事儿，但我建议您去看一眼您姐姐，去她家，越快越好。谢谢。来了。嗯，你怎么来了？你在干什么呀？收拾屋子。小安呢？去他爸那儿。你到底怎么了？啊？没事儿。到底什么事儿？你非要找别人不找我？您可是大律师，我们老百姓打一个官司，顶了天了几百万，你可看不上。到底怎么了？律所就应该像医院、像派出所一样安排值班律师，24小时值班。对不起，可是我们真的不是医院派出所。别跟我说对不起了，给我安排一个律师，不管是谁都行。可是我求求你了，你要不安排我去投诉你们，你信吗？我您什么事儿啊？能有？哎，你还记得我吗？我记得佳音姐，是我。哎呦，你能帮帮我呀？本来都商量好了，买一个大点的房子，
和小安一起住，然后再生一个，1家4口，挺好的。然后他那边就交了定金了，我想了，我们也得做点贡献呀，就把房子卖了吧。谁知道计划赶不上变化呀，摊上这么一个冤没头债没主的事儿。我就记得他说了一句话，让我问你。那这房子能不能跟中介商量一下不卖呢？都跟人说了，哪怕贴点钱都行，人中介不干啊。人说了，如果你不卖的话就告我。我问麦飞了，人麦飞说一告一个准儿，到时候我还得赔2倍的违约金。那这房子你卖了，你住哪儿？基于有个亲戚说他那儿有个旧房子让我住一下，就凑合吧，到时候看有机会再买一个。但是我都问了，同等价位的这个户型算是买不着了。这么大的事儿，你不说也就算了，基于为什么不告诉我呢？我没让他说。那王丽知道吗？跟他说什么呀？你这边房子都卖了，我自己愿意的，跟他没关系。姐啊，有件事儿，其实我一直想告诉你。基于有孩子了，我知道。不是。那是什么？你又跟蓝红好了？当然不是了，啊、不是。那是什么呀？哎，你快点说呀！没有心情跟你磨磨唧唧的啊。我可以告诉你，但是我跟你说了，你不真生气啊？嗯。你保证？保证。不生气？不生气。保证不生气。哎呦，又烦没烦啊？赶紧的。是这样。人家说诈骗要有损失数额，我这没有损失就不能立诈骗。然后我又去了法院，人家也说了，公安都不立案，我们凭什么认定你这就是个刑事犯罪？有公证书就可以执行，你说我该怎么办？我看一下啊。这是一份贷款协议，是以房子做抵押，都是那个小江指导着我办的。您刚刚提到小江，小江的全名叫什么？你是我亲弟弟的吗？你是敌人派来的吧？你这个王八蛋！你我说呢，怎么好好的人就走了？我怎么可能做这样的事情啊？我缺心眼儿啊！我偷看他的笔记，然后我再偷偷告诉你，我图什么呀？我怎么可能做这样的事情？我怎么可能做这样的事情啊？是你不可能做。但是他笨啊！你想，如果是我，他要诈我，我肯定不相信。不光不相信，我还会当面给你打电话求证。你少找借口啊你！我没找借口，我从来没有隐藏过我对王丽的看法。我一直认为她不是一个可以依靠、可以信赖、可以跟你共度余生的人。她不信任你。你不要挑拨离间。我问你，如果王丽当时跟你这么说，她如果说罗琴根本就不是这样的人，你到时候怎么办？不存在这种可能。我太了解他了，我知道他什么人。你说他谨慎慎重是吧？我告诉你不，他天然缺乏对人的信任。我跟你说过，为什么他早不出现晚不出现，偏偏这时候出现，还跟你结婚一块看房子，你就从来没怀疑过吗？我不怀疑。他虽然没有通过你的测试，但并不代表他不爱我。那代表什么？那代表失望。他多失望啊！谁受得了这个呀？你当时跟蓝红在一起的时候，你们分手的时候，你有没有跟他好好的坐下来，跟他好好说清楚啊？你不是也没有吗？都失望了，在一起说好了，再说清楚有什么意思啊？那不就更失望吗？你走开！我再不想看见你，你再不要见，你出去！我好的一个家让你给毁了，你对不起我，罗宾，我告你，你今天晚上做噩梦的。
我啊你啊！哦，你看看，我把房子都卖了，这个王八蛋！他多失望啊！谁受得了这个呀？你当时跟蓝红在一起的时候，你们分手的时候，你有没有跟他好好的坐下来，跟他好好说清楚啊？你不是也没有吗？都失望了，在一起说好了，再说清楚有什么意思啊？那不就更失望吗？我好的一个家让你给毁了。什么事儿？喂，罗老师，您还记得林佳印吗？怎么了？他被人骗了。最关键的是，现在是已经下班了，现在是下班时间，这是第一。第二，他不是你的客户，也不是我的客户。第三，这个世界上被骗的人很多，案子也有很多，我们要有选择性，尤其对于那些没有诚信的客户。第一次我们没有拒绝已经是错误，不能再犯第二次。喂，你现在方便吗？我现在有点事情要跟你说一下。什么事儿？你说。是这样的，我今天下午接待了一个大姐，她的情况跟你们的情况是一样的，也是被人骗了房子，而且还负了债。最关键的是，我发现带她做公证的那个人和带爷爷做公证的是同一个人，叫江俊。那个，我这边还有点事儿，要不明天早上上班说吧，好吧？阿姨，您看这样行吗？我再给您加点钱。哎呦，我不是要你加钱啊，这是我自愿的。我真的是家里有急事儿，你看一下，这是我儿子刚在携程上给我抢到的明天的高铁票，我必须得回去。我也是挺不好意思的。那好吧。罗琦并没有告诉我任何跟这个案子相关的事情，他碰都没碰过你的日记本。我宁愿相信你上次说的是真的，你们姐弟情深。上次是我诈你，那我凭什么相信你这次说的是真的呢？因为这次我说的是实话。那咱捋一下，上一次你说罗琦告诉的你，这一次你又说此事与罗琦无关，两次必有一次是假的，对吗？首先，我从来没有说过是罗琦告诉我的，我只是说是你暗示了我，最多算误导。那你为什么来跟我说这些？因为我觉得你应该知道真相。罗琦是无辜的，你不能冤枉他。请你告诉我，你凭什么说我笔记本里有东西，足以证明遗嘱无效，对吗？首先，我从来没有说过是罗琦告诉我的，我只是说是你暗示了我，最多算误导。那你为什么来跟我说这些？因为我觉得你应该知道真相。罗琦是无辜的，你不能冤枉他。请你告诉我，你凭什么说我笔记本里有东西，足以证明遗嘱无效？是我推理出来的。骗鬼去了！是真的，
因为我太了解你了。上学的时候我就记得，你有一个爱记笔记的习惯。你会记录你跟你当事人的见面，还有谈话重点，而且你会录音。有时候公开录，有时候悄悄的录，这是一个好习惯。毕竟律师输了官司，被当事人索赔倒打一耙的太多了。你录完音会整理录音，把录音重点存在你的笔记本里。而这是你从上学起就建立起来的一个优秀习惯，这么多年你不会轻易丢掉了。好，我承认，我有这些习惯。我的问题是，你凭什么觉得我们的遗嘱有问题？如果没有人告诉你我笔记本里有什么东西，这是基于我对你和顾杰的认知。顾杰是一个胆子特别大的人，但你不是，你谨小慎微。所以我想你一定是发现了这个遗嘱有问题。你去建议顾杰跟我们和解，同时提示了孙超越，而提示的方式是电子邮件。我们现在最担心的是对方会提出司法鉴定。如果司法鉴定的结果不利于我们，法庭判定遗嘱无效，那您就是零继承，这个官司的风险太大了。我会零继承吗？如果遗嘱无效，按照法定继承，您是第2顺序继承人，而蓝红是第1顺序继承人。如果遗嘱无效，或者是没有遗嘱的情况下，您确实是零继承。可浩瀚超越是我跟我哥建立的，我们可以跟蓝红庭外和解。蓝红也输不起，因为他也不敢断定司法鉴定结果就真的不利于我们。万一法庭判定遗嘱有效，那他就是零继承。我们认为他不敢冒这个风险。就算你料事如神，就算你的推理是对的，你都猜对了，那你今天来又把整个过程说一遍，是为什么呀？罗琦很伤心，我就知道。罗琦很伤心。罗宾啊，你这个算盘打得也太好了。现在官司结束了，和解协议也签了，你现在跑过来说服我要接你姐的盘子，对吗？所以你才假惺惺的告诉我这一切跟你姐没有关系。你怎么能这么想呢？我只是不想让你……你让我怎么想？让我承认你有强大的推理能力吗？你所有的证据，其实就是猜，就是诈唬。我有证据，我有录音了。好，我无所谓。我也录了，我就是为了让你说出这一切，我才假装这么说的。现在我有证据了，证明你所有的推理都是猜的，与其说就是诈。我再说一遍，我有证据，而且是完整的录音，是孙超越亲口承认的。所以，如果你想指望这个翻盘，完全没可能。我不信。你永远也搞不清楚该信什么，不该信什么，这就是你的问题。你缺乏判断力。凭什么呀？孙超越凭什么向你承认啊？而且是亲口承认，他跟凭什么？你一样，他觉得我已经有了证据，所以最好的办法就是跟我推心置腹，将心比心。他是一个生意人，他已经测算过风险和收益的比值，这对他而言是最好的方案，不是吗？说不过就动手。想赌点什么吗？你说。我赢了，向罗琦道歉。可以。你要输了呢？你说。向所有人道歉，书面的。
向罗琦道歉。我知道。一想到你呀，白天和黑夜都没留意。这可是我们家的明星眼霜，特别适合您这种上班族，去细纹、鱼尾纹效果特别好。帮我来一个。好的，请问有会员卡吗？有的，稍等一下。好，您稍等，谢谢。喂，佳音姐，他们又来威胁我，让我还钱，说如果不还钱就要执行我的房子。您先别着急啊，如果有人敲门，您千万别开，还有电话也别接。我可怎么办呀？我真想杀了他们，他们怎么就那么坏呢？我杀了他们算不算也是为民除害呢？您千万别冲动啊！司法局已经发布了消息，司法局还有公证协会已经组成了调查核实小组。对，所以您千万别急，好吗？我哪来那么多钱呀？他们说如果不还钱就要执行我的房子，我当时就给急病了，我住院了。他们跑到医院来看我，拿着打印好的那个借条和欠条让我签字儿。他们说只要我签了字儿就不执行我的房子了，我就稀里糊涂把字儿给签了，这莫名其妙我就多了165万的债呀。后来他们又让我签一个什么借款合同，171万的借款合同，说我只要签了这个是什么？这是最后的本息，算出来的最后的本息让我签了。整个事情就是他们骗着我，这么签过来签过去，签过来1分钱的利益我也没有得到。我现在反而欠了400多万，还要执行我的房子。这是最后的本息，算出来的最后的本息让我签了。哎呦，整个事情就是他们骗着我，最后1分钱的利益我也没有得到。午夜的灯，清晨的夏。师傅你好，李晨专车为您服务。你好，你好。来，爷爷，来，爷爷上车了啊！来，来，慢点，慢点，慢点。哎，慢点。来，坐好了啊，爷爷啊。来，我现在就去啊！这么急？麻烦您了。好，行，我马上帮你看看啊。黛西来了吗？他还没来。我不明白，我为什么比我的助理来的还早？因为您的助理下班时间比您晚啊。哎，怎么了？在我还是助理的时候，我从早到晚一直在工作，就像长在办公室，长在律所。我也一直在工作，我从昨天到现在我就睡了3个小时。你是嫌我给你的工作太多了吗？不是，我是觉得需要帮助的人太多了。你是不是特别享受这种别人求你帮忙的感觉？我觉得助人为乐是美德。黛西小姐，你是我的助理，我给你发薪水，你应该协助我的工作，而不是一味的帮助别人，好吗？如果你真的很享受这种感觉，你应该去做菩萨，而我们这庙太小了，装不下你。你怎么就不问问我到底为什么迟到？你去拯救地球了吗？什么拯救地球？你到底是要继续跟我争执，还是工作？工作。快递公司丢失了客户一件裘皮大衣，法院最终只判赔45元。你看一下，上诉期限只有3天了。3天，这时间也太紧了吧？就3天。你为什么找我们？可是你为什么总是那么多理由和借口？去不去？去。
你刚才是不是有点儿？玉不琢不成器。你今天有点不正常，到底怎么了？如果你非常坚定地认定，比如说一男一女，他们俩在一起不合适，你会怎么做？那要看我跟他们的关系了。如果我跟他们的关系很远，那我什么都不会说。毕竟我跟他们关系很远，我肯定不太了解他们。那如果很近呢？如果一个是我的姐姐，另外一个是我的同学，我又非常的了解他们，我认定他们两个不合适，那我就会说，我会告诉他们，我觉得他们两个不合适。可如果说了，他们还是要继续，那你准备下一步有什么行动？罗琦是你的姐姐，她是一个成年人，就算她找了一个人，这个人你不认可，或者说基于你的理解，这个人是一个非常非常非常不可靠的人，你还是要尊重你姐姐的选择，哪怕她就是选择了一个不靠谱的人。为什么？既然你已经判定了他们的未来，那就像你预判到了一个官司根本就不可能赢是必输一样，为什么还要这么做呢？感情和官司不一样，感情是一场经历，是没有输赢的。爱过、痛过、分手，比起压根儿就没有爱过，或者没有勇气爱过，你觉得哪个叫输，哪个叫赢？谢谢。不客气。要我去叫你的助理，告诉他你有工作找他做。谢谢。哎，张姐，你请进。好好好。我爷爷。爷爷，爷爷，你好，张姐，以后由我来照顾你了。哦，你好，你好，好好。哦，你要有事你先忙你的吧，我这也干了不少家了，这电器什么的我也都会使。没关系，我再给您介绍一下，我们家厨房那煤气不是特别好使，那个您用的时候小心点啊。没事，我去看。你上班去吧，我没事儿啊。哎呦，刘阿姨，刘阿姨，早上你家没人来送货的，我就直接收拾了。麻烦您了啊。没事，都邻居住着。那行，我走了啊。哎，谢谢您，谢谢您，刘阿姨。哎，谢谢。关上门去您。我给你倒杯水啊。哎。您喝水。好。什么东西啊？谁送的？啊，没事儿。那个张姐，我先走了，有事您给我打电话啊。好嘞，你放心吧。金子涵快递的裘皮大衣价值44600块，他当时还提供了购买时候的发票。法院一审判决快递公司赔偿45块，依据是邮递费是15元，而且邮递的时候未保价，所以按照所收取资费的3倍赔偿，也就是45元。你接着说。快递小哥在丢失快递之后呢，他就写了一张欠据，他承认自己丢失了裘皮大衣，但是在法院上他又开始翻供，他说他写这张欠据是因为金子涵胁迫他写的，而且他在取件的时候并没有打开包裹，所以不能确定里面到底是不是裘皮大衣。这个案子的重点不在快递小哥，他是职务行为，不管他有没有写欠据，法院都不会判他赔偿客户裘皮大衣，即便就是他丢的也不会，一审就是这么判的。所以你要找到他，了解情况，请他配合。我觉得很难，他肯定怕承认了，到时候人家让他赔。但是现在问题的重点是，他是唯一一个可以证明是裘皮大衣的人，因为是他去取的件。那客户是通过什么方式下的单呢？微信。金子涵下单的时候确实说了是裘皮大衣，当时快递小哥还建议他保价，然而他并没有。那就好，那你就让客户陪你去一趟快递公司。如果能和解最好，如果不能和解，就把证据想办法固定下来。不用客户陪我去，我自己去就可以了。不，一定要让客户陪你去。为什么？因为如果官司万一输了的话，
客户会认为你跟快递公司串通。不会，我替他打官司呢，他还怀疑我。客户有的时候并不总是相信代理人，所以相信我，就按我说的做。饿了吧？啊？不饿。刚才有人告诉我说，昨天晚上只睡了3个小时。我想没时间睡觉的人，肯定也没时间吃东西吧？中午想吃什么？您请客吗？当然。那我想吃什么就吃什么喽。当然。一会儿我们别吃面了吧，吃面了容易长胖。你这么瘦还怕胖吗？我当然怕胖啊，哪个女孩子不希望自己瘦一点？哎，罗律，吃了吗？一起吧。啊，我不了，你们吃饱还有事。麦飞，哦，主任，对不起，我没看见您。吃饭了吗？没。一起吧。哎。我先过去做了啊。好的。帮我来一碗面。到时候要点这个。这些东西吃起来不是更胖？那又怎么样？我喜欢，2份。喂？啊？我这儿有点吵，我出来跟你说。你怎么了？你别哭啊，你好好说，怎么了？哎，你爷爷这事儿吧，一时半会儿也解决不了，算是在那儿悬着。他们也不能卖你爷爷的房子，但你爷爷的确是稀里糊涂的签了一个贷款协议，他们绝对不会善罢甘休。所以你最好的办法是，我建议啊，暂时搬出去住。你惹不起躲得起嘛，啊？本来你说了要走了。我就把你的客户都给了别人了。没事儿，我给你开发新的客户。对了，齐老板，我的确是跟他们说了要换律师，但是他们的要求很严，必须要经过他们的认可才能换，到现在还没换成，那就不换了。还是你。谢谢您。对，您说的一点都没错。你慢慢打，我先回了。没事没事，您继续说。怎么就你一个人回来了？你是说我的助理吗？他又去拯救地球去了。他就是太不会拒绝别人。你可以教会他，也可以让生活教会他。刚才有一个人打电话说要见你。谁啊？一个女的，就说想要咨询点事情。你告诉他我不提供聊天服务。我已经替你约好了，对面茶楼 V3包间。这个人是谁啊？何必？何必？何塞的姐姐。他并没有说，但是我听出他是何必，我也没有说穿他。既然他不想让我知道的话，他有事儿为什么不找何塞呢？人有的时候就是这样，有事情不想让家人知道，这也很容易理解。可是我跟他并不熟，他为什么要找我呢？可能就是因为你跟他不熟吧，越不熟越好说话，越不熟越没有负担，对吧？对面茶楼 V3。对不起，对不起，对不起。我是不是应该代表地球感谢你？是这样的，佳颖姐刚给我打电话说，
中午的时候有一群人冲到他家去了，问他要钱，如果不还的话就要强制执行他的房子，那他都活不了了。你应该去自杀干预中心工作，我要不要帮你写封推荐信？罗老师，那个您抽空的时候能不能看看他的案子？他不是我的客户，也不是你的。那您的意思是，无论他是死是活，都跟您没有关系喽？你这是道德绑架！我警告你，我最恨的就是道德绑架。他一直在哭，是真的精神崩溃了。他还跟我说他想死，但是呢又觉得如果就这么死了太便宜那些骗子了，所以他就告诉我他想杀了他们。你是律师，他需要的是一名心理医生，走吗？天下有那么多律师，林佳音怎么就盯上你了？因为其他的律师都把他给拒了。那你为什么就不能跟他说你也帮不了他这个忙？我只是他会一直找你，他会不断的跟你寻死觅活。你要么做好准备，半夜接到他电话，他哭哭啼啼跟你说他要杀人或者他要自杀；要么你就早点跟他说你也帮不了他这个忙，你手头案子太多。或者你可以说利益冲突。一个律师要想拒绝一个案子，有很多办法。您找我什么事儿？如果没想好怎么说的话，咱们能不能再约一个时间？我后面还约了其他人。那我长话短说，只是不要告诉何塞，他太容易冲动了。明白。刘英美去世的太突然了，他们律所的小孩让我去他的办公室，把他的东西拿回来。我在柜子里发现了这个，全是借条，一共600多万。你说他借这么多钱干什么？他借这么多钱，我根本就不知道。罗律师，我今天找你来，就是想请你帮我调查清楚，他为什么借这么多钱，都干了什么？那我得先问您一个问题啊。你问。刘律师去世也有一段时间了，在这个期间，有没有人找过你，让你替你丈夫还钱？没有。那借给你丈夫钱的这些人，您都认识吗？他的朋友，我都不怎么认识。只是有一个刘总，在告别的时候来过，但是他也没有说过借钱的事儿。那这样，您就先去找一找这个刘总，先问问他这是怎么回事，好吗？罗律师，我知道我给你添了很大的麻烦，但是我真的是有苦衷的。你应该知道，我们家老爷子铁面无私，给自己树了很多的敌人，所以我现在不能随随便便的去委托一个律师，因为等着看我们家笑话的人太多了。我懂。那首先我得给您批一个醒。只要是真实的，我全接受。我想说的就是，你丈夫的这些债务、这些借款，如果你无法证明自己知晓，那很可能我要替他偿还。是的，我懂，我已经做好了充分的思想准备了。我就是想知道，他为什么要借这么多钱？他借这么多钱都干了什么？好，那这样，
这些借条，你还拿回去保存，只需要给我一个借款人的名单就可以了。名字、电话、住址、工作单位。你很专业嘛？